中国75公斤级别大检阅，8名顶尖高手，汇集2020中国超级新人王，全国冠军，名将高徒，擂台新秀，上演龙争虎斗，激烈搏杀各有精彩。金腰带是我的，这个金腰带就是专门为我而设的。武林风，夏日风暴再次来袭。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那今天呢，武林风2020超级新人王又将迎来新的一个级别的对决，那就是75公斤级。这个级别即将登场的8位选手，应该说是会囊括了近年来中国各大赛事的顶尖高手，有世界前三，有全国冠军，也有名将高徒，可以说是75公斤级中国最优秀选手的一次大检阅啊。那现在呢，我要向大家公布几条消息。首先第一，光芒藏不住，快来武场秀，春风十里不如你，武林宝贝就是你啊，已经开始海选了，大家积极的报名。武林风10月18号还将走进南阳邓州中科高新产业园，中科万邦集团武林风邓州站盛装开启，大家密切关注。好，现在我们首先呢进入到75公斤级第一轮小组赛的第一场比赛当中。蓝方选手代表了辽宁创新搏击俱乐部，2015年亚洲自由搏击锦标赛75公斤级的冠军，今年1月的时候在百色战 TKO 巴西选手法比亚诺，可以说让很多的拳迷朋友们印象深刻，他就是吴思翰。奋远搏击俱乐部啊，这位选手应该说作为运动员，我们在擂台上有一段时间没和他见面了。年少成名的一位选手，2009年的时候他就拿到了全国青少年散打擂台争霸赛的冠军，他也是国内唯一一位对战过3位 K1 冠军的选手。那今天呢，有一点小小的遗憾，赛前超重，被扣去3分。不过也不是完全没有机会，我们有请野狼焦富凯。场上裁判牛曹旺，比赛现在开始。75公斤级金腰带的争夺，我们今天的解说嘉宾是死神方便。大家好，我是方便。这是 B 组的第一场比赛，
红方选手焦富开因为超重，按照我们的赛制规则的话被扣掉三分。蓝方选手是吴思翰，他们两位哇那么激烈吗？对，上来这个吴思翰，就可以看出这个焦富开有丰富的这个经验，然后用这样的一个摔法来拖延一下时间，调整一下。刚才确实是被对方这个连续的拳法这个打得喘不过来气了啊。两位都是我们武林风擂台上的老将了，是也都曾经在这个擂台上有过高光时刻，他们两位都击败过世界冠军。但今天还是挺遗憾的，在第一轮的比赛当中焦富开就因为超重啊被扣掉了这个三分。但两个人非常有实力，但是呢也是我觉得输于比赛很长时间了。这个状态肯定离自己巅峰时候还是要差一些。对。两位一开局就打得比较激烈。对，焦富开是这个左势啊。这个吴思翰是右架。吴思翰我今天就没有认出来，怎么把头发剃得那么光？这是要有一个新的开始吗？对，从头开始。是。蓝方选手吴思翰最近的一场比赛是在今年的一月份，武林风百色战，他 TKO 了巴西选手法比亚诺霍桑。这个由于这个焦富开的这个体重超重被扣掉三分，但是吴思翰并没有觉得这个我就可以去保留实力，然后以这样的一种方式赢得比赛。对，你看这个比赛还是比较积极主动。是。两人这个时候节奏慢下来了。对，其实这个也节奏特别符合以往焦富开的一个比赛的风格。对，焦富开往往就是开局打得很好，有拳迷朋友戏称他是世界级的第一局。就是让我们担心的也是焦富开的体能能不能坚持三局。第一回合最后几秒结束。两位擂台上的老将今天也真的是要从头开始，就是这个焦富开的超重问题。超重问题，作为一名老将你纵然有理由，是因为我知道他也特别重视这场比赛，在之前体重都控制得特别好，后来可能因为降重身体抵抗力下降了。所以好，第二回合的比赛，连着护腕拳。这个被吴思翰抓到一个前摆拳，防守做好。这个是一个顶膝，给了焦富开一个读秒。按照我们的赛制规则，在这个循环赛阶段一局比赛站起来了，强制读秒两次，判对方运动员获胜。吴思翰这个时候还要持续给对方压力啊！哇，焦富开真的是世界级的第一局吧？要走开，是啊。吴思翰看到希望了，焦富开要移动，要移动开来。我们看吴思翰能不能够持续这种优势啊？是。非常的重啊，动作。这个按照这样的情况打下去的话，我觉得焦富开
很难受啊。就我们担心的问题其实还是出现了，就还是这个体能，还是体能一进入到第二局就明显感觉没有第一局的气势了。是小心对方的这个顶膝，小心对方的勾拳。焦富开在这个级别，我觉得包括吴思翰两位在这个级别在身高臂展上的优势还是很明显的。对，尤其是吴思翰。对对，他的身高臂展。对，身高1.88米，臂展1.90米。好，这个时候焦富开已经基本恢复了，节奏慢了下来，慢下来了，是因为两个人拼得太凶了。哦，底线。刚才被朱苗就这一记顶膝，所以焦富开一定要注意对方的戏啊。按照现在的这种比分上面的这个来说的话，吴思翰赢得这场比赛应该没有问题。对，因为首先焦富开超重扣三分，刚刚又给了焦富开一个读秒，所以现在就是啊，如果焦富开不 KO 对方的话，可能这场比赛就会输掉。但是就目前的表现来看，我们也看不到焦富开还有这个能够去 KO 对手的能力吗？对，很难，因为体能确实出现了很大的问题，尤其是在第二回合被读秒，对，那以后整个的一个气势是对顶不起来了，就是被压制了。好，看一下，哦，就是这样的一个白圈，要顶膝了。哦，这是一个勾拳，顶膝上头。好，回合两个人也是比较熟悉啊，是也是武林风的老将，对，也是平时也是朋友，非常好的兄弟。对，嗯，所以说吴思翰确实知道自己这个比分上有大比分领先了啊，但是他并没有想因为这个比分领先以比分的优势去获得胜利啊，还是积极的主动进攻。我倒觉得这个交付开啊，然后这个时候可以去做一下调整，并不是要一些小动作去进攻对方，现在点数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希望了，是还是要寻找更多的这个机会给对方这个重击，看一看能不能这个有奇迹出现嘛。好，又被对方顶膝了。有时候能够听到场边有人喊焦富开要动起来，其实这个体能不好的运动员，你让他动起来，其实他都很累啊。是。就不要说跳一跳呀，跑一跑了，就觉得挪一步都，哎，对，就跑不了了，动不了了，就是对。你的心肺功能已经到了一个极限了。这是75公斤级，超级新人王金腰带争夺的第一轮比赛，这是 B 组的第一场。红方焦富开是这个组的种子选手，嗯，难道还是持续了我们前几个级别种子选手在第一轮的这个魔咒吗？对，就如果按照经验来说的话，这个焦富开要更丰富一些，而且成名要更早一些。是，对。还是在喊焦富开要出动作。现在既然有了这样一个争夺超级新人王金腰带的机会，让焦富开又重新走上这个擂台，我觉得他还是要，毕竟也还很年轻，94年
对，二十五六岁的年龄，就是还是不要把自己，就把自己放在那个比较年龄大的那个那个地方那个位置，还是要这个。把自己放在更年轻的位置吧，是还是当打之年，是我觉得还要找回以前的那种高光时刻的状态，是就是啊、这场比赛第一轮比赛输掉也没有问题，还是有机会对能够出现的啊啊，仅仅是第一轮哈，虽然第一轮、我们后面还有第二轮第三轮 对调整状态，所以焦富开加油，这时候双方体能都下降的厉害，嗯，这个看两个人的这个防守的拳都拿不起来了，好，最后十秒了，焦富开能不能再拼一下，我觉得焦富开和这个吴森汉听到这个十秒倒计时内心得多么窃喜，是哇呀，终于到了快结束的时候了，也很不容易、很不容易，确实是拼到了这个无能为力的这样的一个状态，还是得赶快调整到一个好的竞技状态，好好调整，首先要作为一个职业运动员要把体重这个这件事情一定要控到位，对、因为这是你作为一个运动员对于这个运动的这样的一个，我觉得这个是最基本的，对最基本的一个底线嘛，我觉得是，我发现很多这种自律的运动员他就很少会出现说，除非特别特殊的情况，很少会出现说我称重的时候出现体重的问题，对，所以降重的方法也很重要啊，希望焦富开调整自己的体重，第二个要调整自己的状态，现在宣布比赛结果，一号裁判23-30，二号裁判24-30，三号裁判23-30，比赛结果蓝方胜。The partner win。我们有请西凤九平顶山市高端客户代表高胜如女士，有请平顶山市高端客户代表马香如女士为双方颁奖。好，我们继续接下来的比赛。好，打进了，进了，进了。因为这个对手他出道很早。然后比赛我之前也看了很多，就是他打得特别好，就是他的水平可以跟世界前几匹敌，然后但我发现他的弊端就是他整体的体能不是很好，这次我来就是为了跟他磕筋疲力的那个磕，因为他的体能我看了是他的弱项，他的技战术各方面都很强，所以我以长自短吧，实在不是很长，对，因为赛前称重之前我听说了，他这体重减得不是很顺利，状态也不是很好，这就是我的机会。我这次来不是为了赢得这次比赛，我不是为了赢他这场比赛而来，我是为了一步一步走到最后，赢得金腰带，用这场比赛来赢得自己，证明自己。没事吧？这腮腺感冒了，对啊，腮腺感冒了，看你肯定是感冒比较严重，输液两次液，本身降重降不下来，应该找个人替他打，这都会生病，但是小战能撑下来都不错了，但是他一点劲都没有，是，没事，这个东西了，这个下一步这个大比赛啊，还得调整好，不能让调整感冒，是，我也是调整，谁是没有谁是也是个命完了，然后这个备战的是真很壮观。所以说输液了，就看着技术，一看要是平常发挥正常，那绝对从头都拿下了，很轻松的这个问题。这是所以下一步这个平常的大比赛调整上要注意。因为身体出现一些状况，所以导致赛前都有点反胃啊、呕吐啊，一直不舒服。那医生说还是不建议打，想往后退一下，但是。这个比赛嘛，就是比赛，因为首先来说，是不是你作为这个一个老运动员上场，首先在上场不能放弃，因为也本身体重也控差不多了，如果放弃这场比赛，少了打了一场比赛，然后这个感觉也很遗憾。加油，没事，这个我们下一次好好备战，加油，富开，好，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那现在我们还是进入到
75公斤及超级新人王 B 组的另外一场比赛当中，蓝方选手是首次走上武林风的擂台，我们掌声有请风之子朱宝通。搏击俱乐部，散打王边茂富的高徒啊，也是中国自由搏击锦标赛的亚军获得者，我们有请林凡浩。面对疾风吧，我曾经7秒钟 KO 过对手，今天我将站在武林风的擂台上绽放自己的价值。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伴随一生的梦想中国红红西凤独家冠名的武林风，场上裁判马涛，比赛好，现在为大家呈现的是超级新人王75公斤及金腰带争夺的第一轮，这是 B 组的第二场比赛。是。红方选手来自唐山光辉搏击的林凡浩，蓝方选手，朱宝通。林凡浩在武林风有过一场比赛，当时是获胜了，而朱宝通呢是武林风的首战。不要飞起！这两位从这个身形上来看，我觉得比起 A 组的还有刚刚 B 组的第一轮比赛的两位选手来讲，好像都瘦小了一些。对。Break。林凡浩的这个师傅是边茂富，我们知道边茂富还有另外的一位高徒，就是赵江峰，是在60公斤这个级别当中。放。这个下潜躲闪的动作不要太低。裁判给予提示了。松手。互换。又是。一个左势，一个传统左势，一个右势啊，两个人互换这个互中扫。好，我们的红方林凡浩，他曾经这个战胜过巴西的选手法比亚诺霍桑，而这位巴西的选手呢，刚刚这个获胜的吴思翰也战胜过他。可是呢，林凡浩输给过这个吴思翰。哦呦，高手！两个人在第一回合就开足马力了啊！对，动作也是100%的去发力。哦呦，高手，扫空了啊！扫空了。对。朱宝通因为是武林风的首战，我没有看过他的比赛的视频，但是我知道他是在2018年参加过Effusion 的八人赛，当时是中国第一个参加 Effusion 的中国运动员，他曾经 KO 过李世远，与吴思翰也有过交手，当时是打平了，绰号风之子，那应该就是说他的这个速度比较快呗，是，应该是这样。
好，还有十秒。喂，搂抱有些多。站蹬腿。走。你的感觉怎么样？100%发力。对。但好像有一些乱，我觉得。是。好，进入到了第二回合的比赛，这是75公斤级超级新人王金腰带争夺的第一轮的比赛，获胜的选手积3分，啊，输的话积1分。哦，两个上来，这个节奏提起来了，对，也快起来了。哎呦哈，重手特别重，摆拳多闪，走。两个人是重拳重腿，对，没有任何的虚晃的动作啊。红方选手林凡浩曾有过7秒 KO 对手的记录，嗯，这应该是这个擂台上最快的 KO 了吧？7秒 KO 对手，7秒，也相当快了。对，嗯。哦，林凡浩的这个打法和感觉真的很像他的这个师傅啊，鞭毛斧、啊。像鞭毛斧、啊。对，非常的凶狠啊。就之前我们看赵江峰的比赛的时候，就有过一种疑问，说这个名师出高徒，可是从赵江峰身上看到的鞭毛斧的影子不多。是。但今天这个林凡浩倒挺像的。就是这种拼打的意识啊，哎，正好恰好他也是一个左式啊，嗯，鞭毛斧也是左式。这时候体能是不是出现了点问题？哦，前摆拳的躲闪，就这种使劲，这个使全力去进攻，就很容易消耗体能快。抢后直拳，人界，再接着二次进攻，会达到很好的效果。稍微来一些虚晃，我觉得会更好。对，不要全实的。对，两个人太实在了。后肩击中。顶膝。两个人的消耗都很大，对，就是体能出现消耗的时候，搂抱是他们常出现的一个动作，可以恢复一下。对，好，又来搂抱了。好，分开。啊，还有10秒了。转身的后摆腿。从两个人出拳发力的声音，你就能够感觉到他一定是使劲了，对，使出了全部的力量。其实这样使劲的话，真的是达不到那种效果。嗯，拳出来的这个力度才能够达到一个理想的效果。你放松，你的速度就会很快。你的速度很快的话，那么你的这个力量就会产生更大的力量。是。
观众说。好，我们看到红方选手的这个教练边茂富啊，刚才也在对自己的这个子弟传授一定的这个技艺啊。是，已经进入到了第三回合了，无论是运动员本身还是他的教练团队都非常的紧张。对，因为单循环赛制，每一轮的这个得到的分数都非常的关键。因为有第二轮还有第三轮，所以呢这个第一轮谁先抢得先机是非常重要的。是，两人拼腿，两人拼拳，哎呀，这都是在对策。好的，前摆拳，这个时候两个人就互不相让了。对，好，边茂富在底下喊呢。哦，这个是孤静啊。哦呦，肌腹。哦呦，好，这个后扫很重啊。我们看到红方选手林凡浩，他的这个肋部，对，也有这个淤血啊，顶到了。要推开，格挡反击。红方林凡浩的这个反应好，会让人觉得他体能消耗很大很累，因为他会那种大口喘气，而且对，而且很明显的有身体的反应，嘴当张得很大。对对，而且他现在的这个防守的拳也拿不起来了，是会给人一种这个错觉，就是他的体能到了极限了。对，但能够感觉到他还能出动作，还能打。哎，我不知道这是习惯还是故意制造的一种假象，应该是他习惯就这样。对对，哦呦，肌腹。这个时候双方确实就是那句话，没有撤退可言。对，这个时候我觉得双方更像是把弹药库里的子弹拼光了，加上刺刀开始拼刺刀，你来我往。对，要挂手，还有十秒，我相信两位选手能听到这个最后十秒的声音，会突然开心啊。对，很，第一个很开心，是突然又注入了一种新的活力啊。对，好，比赛结束，两人最后也是真的是拼尽全力了，拼到了，拼尽全力了，就看最终的结果，看谁能够拿到首场比赛的三分。虚的东西太实了，太实在了，太实了。对，我们打拳讲究虚实结合，当然是有轻有重。对，但是在两位选手看来，都是每个动作都是100%去发力。嗯，现在宣布比赛结果，一号裁判30-27，二号裁判29-28，三号裁判29-28，比赛结果，红方胜。Red Combo win。有请聚力国际副董事于桂春女士为双方颁奖，祝贺林凡浩，也感谢祝宝通。有些体力太实了，就你看，点点提提，多好打的。点点提，赛前有没有想到这个结果？赛前是不知道啥结果，因为好久没有，一年没有参加了，参加比赛，也不知道上去是什么感觉。那你今天的状态，你觉得都没有发挥好吗？对，完全打得有点差。你觉得这个原因在哪？是你的心态呀，还是？还是训练的问题，大问题还是训练的问题。
最近备战嘛，没有教练，所以说刚刚在台上就很明显的反应啊、技术啊就打得有点粗糙、迟钝。因为我的教练一直都是外教，真的进不来，是这样。那接下来的比赛怎么办？接下来的比赛，看看要么在国内找个非常优秀的俱乐部去学习、去备战，就是这样。不能再自己再这样练下去，没用。下一场比赛不然还会打得更难看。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春风十里不如你，武林宝贝就是你啊！已经开始海选了，大家积极的报名。武林风10月18号还将走进南阳邓州中科高新产业园、中科万邦集团，武林风邓州站盛装开启，大家密切关注。好，接下来我们继续进入到75公斤级小组循环赛 A 组的另外一场比赛当中。首先登场的蓝方选手代表了郑州顺远搏击俱乐部，因为父亲对于武林风的热爱，他踏上了习武之路，在武林风的擂台上也创造了2连胜的战绩，这是他再一次走上武林风的擂台。我们有请徐。2019年的时候首次走上武林风的擂台，以 TKO 对手完成了他的首秀，再次走来，我们来看看他进来状况。我们裁判赵岩，比赛现在开始。No fight, no marble, only one, no clinch. OK. 好，观众朋友，现在为大家呈现的是2020。超级新人王75公斤级金腰带争夺的第一轮的比赛。好，75公斤级这个级别的8位参赛选手呢，可以说是囊括了近年来中国各大赛事的顶尖高手，是有世界前三，有全国冠军，也有这个名将的高徒，可以说是中国75公斤这个级别的一次大检验。所以八打。好，这是 A 组的第二场的比赛，红方选手来自河南郭强格斗的倪俊，蓝方选手来自郑州顺远搏击俱乐部的徐元庆。小杨，直接踢，挡踢，挡踢，挡踢，飞膝。哇，小组赛我们依然采取的是单循环赛制。是，8个人呢分为上半区和下半区，那么上半区4个人呢要进行这个轮番的交战，是也就是进行3轮，每一个选手都会碰到，最后谁的积分更高一些谁进入半决赛。对，然后半决赛剩4个人以后啊再进行这个决赛的较量，最终来决出75公斤级的中国超级新人王。是啊，哦，这刚才一个交叉拳由前摆拳由命中啊。红方选手倪俊他曾经是郭强的陪练，2019年打过一次武林风，当时是 TKO 了伊朗选手瓦克利。
怎么了呢？李俊现在示意一下，可能是碰到头了吧。但是在之前的这个拳法的两个人比拼的过程当中，倪俊稍微占了一些优势啊。我们可以看出这个在身高上面薛恩熙有一定的优势，但是在这个身体的维度和力量上面，这个倪俊还是有一点点优势的。徐元庆身高1.85米，倪俊的身高1.80米，高出来倪俊5公分。嗯，徐元庆在，哦，好，又是一个前摆拳。徐元庆在武林风的战绩是，2胜的战绩，打过2次比赛都赢了。确实这个小伙子啊，然后这个技术比较全面啊，而且是。也是非常的灵活，刚才大家也看到了，能做这个原地的这样的一个飞膝的动作啊，所以大级别很难得，也非常的有潜力。但今天遇到这个倪俊，确实也是非常有实力啊。还有10秒。哦呦，霍子轩有命中啊。倪俊给我的印象就是他有力量上的优势，哎，他前进的时候，哎，我区别防守，你进攻的时候你打不穿我，因为我有绝对的力量，我抗击能力也比你强一些。从第一回合来看呢，两位打的也都比较的放松，是，就整个呈现的这个画面也比较轻松。是，看就这个摆拳，有一点反应啊，尤其是在第一回合的倪俊的几记拳。好，两个人进入到了第二回合的比赛，这是我们小组赛的第一轮，获胜的话积3分，输的一方是积1分。所以徐元庆通过第一回合的较量，应该要把这个防守做好，尤其是对于拳法的防守。徐元庆也是他们这个顺远搏击俱乐部重点培养的对象，在大级别这个级别当中他们重点培养的，也有人说他是天才少年，因为在他过往比赛的这个战绩当中来看，他有着38战37胜的战绩，而且 KO 率超过一半，也有拳迷说他是死神方便的接班人。你看到比赛看到这里，你觉得他能够成为你的接班人吗？我觉得我是非常的希望越来越多的人能够去超越我，对，能够去像大家说的作为接班人，这样的话中国的搏击就有希望了，尤其是大级别，我们非常欠缺大级别，我希望越来越多的大级别能够来参加比赛，能够超越我。哎，刚才的这个徐元庆好像找到了一点比赛的感觉，哎，就是这样的一个腿法，用脚尖去撩对方的下巴。啊，这时候倪俊没有像第一回合打得那么的舒服了。对，那徐元庆是越来越能找到感觉了。对，就是他的技术还是比较全面，很聪明嘛，就是在自己在第一回合比较被动的情况下，哎，第二回合发生了一点点这个改变。啊，正蹬腿控制距离。好，我们看到这个郭强了，对，郭强在底下也很着急啊，自己的这个子弟，哦呦，被对方又摘了一个后肢拳啊！那薛静现在越打越放松了，找到办法，就上下去吊对方，表示这个扫腿没问题，还是伸蹬腿去干扰对方进攻的节奏，然后再用拳法去给对方重击。行刺，扫腿，正蹬腿控制距离。啊，这个时候
倒是离距现在没有距离了。对，徐元庆倒是越打越自如了。你看，就是被对方击中了。压住，压住，压住，压住！哎呦，哎呦！压住，压住！哎！转身腿。徐元庆在这一回合这个正蹲腿控制的挺舒服。对对，开腿！别出动作，别出，别出，别出下去！走。打得很聪明啊。对，可以说两个人各打了一局的好比赛。嗯嗯，就徐元庆调整的还是比较快，是经过第一回合之后，第二回合明显的感觉到自如了，是找到方法了。对，而且他的拳法哎突然之间也能够找到一点点。是，好，就是这个，好，我一看就是这拳。倪俊以为对方上来可能还用真的得控制住自己，其实对方现在这个大胆的可以去打拳，这个没有反应过来。哎，提膝去干扰对方，我们听到郭强在喊让倪俊不要在意对方提膝，在意对方前腿，还是要主动去打拳。这个躲得很漂亮啊。仍然的用前腿去干扰对方，哎，你看这样的一个提膝，就是让对方很不舒服，去进攻。哎，好的，是不是能够打破对方的这种防守？对，哎，那先说，现在紧着点，哥，护住拳头，护住拳背。后手前摆没有距离，又打空了，是，哦，连续的，连续连续的进攻，连续的全马的进攻，前进，他可以很自如的左右的这样的换架。李俊这个这一段时间稍微有些被动，要做转身吗？后直拳又命中了。哦哟，躲得很漂亮。两位在第三回合了，已经还能够有这样的体能，真的是非常的不错。所以应该算是这个级别当中的佼佼者。对。对，先走，先走，先走！等等，等等，好的，最后一点点时间。等等，哎呦，好的，前摆拳。
赛结果，一号裁判28比29，二号裁判27比30，三号裁判28比29，比赛结果蓝方胜。恭贺徐元庆。有请居里国际副董事许晴女士为双方颁奖。金腰带是我的。哦，要的就是这样的气魄。徐元庆应该是本组最年轻的一位选手，刚才他在呐喊，他说75公斤级的金腰带是他的。我现在感觉非常好状态。上一场就是跟我不是今年开年第一场，我跟李辉打了一场。那场之后就感觉就直接上来了，因为今年疫情前面其实就没有比赛嘛，感觉就比较差一点。那场感觉上来之后就现在感觉非常好。对，上一场感觉你状态也很好。对，上一场的，哎，就这么说，每一场我的状态都很好，每一场状态都很好。我不谦虚，我摊牌了，哈哈，因为我很努力的备战，所以我感觉赢了这场比赛就是很正常。反正我已经赢那么多场了，我三十几连胜，但是我对这些连胜也无所谓，也无所谓，因为我打比赛就是赢，就是赢，没有人能阻挡我。我就是徐元庆，以后大级别，人家都说中国没有大级别，中国的大级别在这儿呢，就在这儿，在武林方，徐元庆在这儿呢。我自己想说句话，所有人都认为训练，好好训练，你就能打好比赛，你就能就是成为冠军。我在这里跟你们说一声，不，训练比好好训练只是你打好比赛的基础，最基础的而已。这个比赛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想打好比赛可不是单单的训好练那么简单。你要用脑子。老师徐元庆讲过，徐元庆吸台，然后就是因为之前没研究过这个情况，但是他还我觉得还是，这能控制掌握这个距离，对他自身控制非常好，就打控了很多吧。是缺乏还是缺乏吧，我觉得还是缺乏，然后让他再回去再总结一下下一场，这一场，因为小组赛嘛，肯定是第二场再要想办法拿下。第二场关键，对，非常很关键。第一场没事，第二场好，这是感觉。有可能是长时间没比赛吧，然后上场的那种状态没达到自己预想的那种感觉，这怎么说呢，技不如人嘛。对，你确实觉得徐元庆的水平会高一些。徐元庆确实高一点。对，拿到金腰带的前面有徐元庆在那站着，接下来的比赛我会扫平一切阻止我拿金腰带的人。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呢，代表了明辉搏击俱乐部，一位地地道道的内蒙汉子，爱搏击爱得如痴如醉，但是生活中呢也是暖男一枚。那在武林风的擂台上7战3胜的战绩啊，他说放弃不难，但坚持更酷。我们有请大魔王李红方选手代表了格斗元素俱乐部，那他也是首次走上武林风的擂台，他的到来呢让武警三剑客在武林风的擂台上集结完毕。那之前贾傲及孟庆浩早已经经过广大观众朋友们的检验，那这位作为全国散打锦标赛的冠军，又一位大内高手，怎能让人不期待。我们有请冯兴。
伤心比赛现在。及新人王75公斤级金腰带的争夺，我们今天的解说嘉宾是死神方便。大家好，我是方便。啊，这是我们又开启的一个新的级别、啊、终于等来大级别了。75公斤以上这个级别，其实我们国内的选手真的很少，不多啊，不多。像以你为代表的，然后其次就是傅高峰。对。啊。80这个级别更是人很少。太少了。对，相对于75也是人很少。对。好，我们这是第一轮的较量哈，是按照我们的这个赛制的规则，每场比赛三局，每局比赛3分钟，局间休息1分钟，如果打平的话还要再加赛一局，加赛局需要分出胜负了。第一轮呢我们采取的是这个单循环赛制，是我们来看场上的这两位红方选手，是来自格斗元素的冯兴礼，蓝方选手来自明辉搏击的李辉。李辉我们武林风的全民朋友应该比较熟悉了啊，打过多场比赛了。嗯，但冯兴礼其实也比较熟悉吧。嗯，但他是武林风的首战、这个、啊。这个武警三剑客，对、啊、嗯，对，比较熟悉就在于他经常来我们现场。嗯，这个武警三剑客，对，贾傲奇、冯兴礼还有孟庆浩，是、啊、好的，前摆拳啊，这个大级别就好看的地方就是他的每一个动作都势大力沉，就是很有这种哦，一高扫腿，很有可能在比赛最精彩的时候就结束比赛了。对，参加这次超级新人王的争夺，红方冯经理他还是升级别打的，他以前都打70的，但我今天看他，我觉得他还是挺就那种胖乎乎的感觉。是啊，他的这个升级的这个维度。很明显、嗯、这个变大了啊。对，哇，这个相对于李辉来说、嗯、他的这个身材比例还是相对于好一些、啊、身高181，臂展1.86米，所以正适合75公斤这个级别。嗯，拳很重啊，所以看大级别的比赛大家千万不要眨眼睛啊。对，就是很有可能很快就是结束了。总扫，哦，因为他的力量在，所以他这个 KO 能力很强。对，好，还有10秒。哦呦，又是一个跳膝。你真的不敢眨眼睛啊、这个、对，就是前面有这么一记跳膝，其实有命中，所以真的大级别确实是势大力沉。而且通过之前的我们的这个超级新人王的争夺，60的跟国外的高手较量还是有很大的不同的，有很大区别、啊、真的。就像刚刚只进行了一回合，你会有感觉李辉他有变化。好，第二回合开始。刚才我们看到了这个贾傲奇啊，也在给冯兴礼在指导。冯兴礼虽然是武林风的首战，但是他在别的赛事取得的成绩还是非常的好的。他在2018年昆仑决诸神之战中国区8人赛拿到了总冠军。
而且他曾经这个击败过世界排名前10的西班牙 Fusion 70公斤级的世界冠军皇家斗士乔奈里斯科。但是那是70公斤级，那今天要升级别打75。他这次是升级别打的。这个时候其实冯新礼最让我担心的就是他的体能。对，确实我们看到了他的这个身体的维度啊，这个身体上有这个赘肉了啊。对，对于这个运动员来说这是一种负担，是也是不系统训练的这样的一个后果啊。对，当然不系统训练最直接的这个导致就是体能跟不上。嗯，这仅仅是他们的第一场的比赛，因为我们这个小组赛实行的是单循环赛制，是跟还是说之前那几个级别的比赛，在第一轮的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很多的运动员就是也不在这个状态啊，也没有经过这个系统的训练，往后越打越好。对，我们希望冯经理也是如此。哦哟，又被对方抓到反击了。哦哟，又是一个后直拳。哦哟。哦哟，这个可以感受到两个人的这个拳打在头上蹦蹦作响，很重。就不要自己去转身。对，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这个动作，因为我们说近打的部位是后脑，那么如果对方的后直拳过来了以后，你转身的动作很容易就击打到后脑，是这样的，会非常的危险。冯新林能够感觉到这个时候体能出现了一点点问题，哎，这个时候正好是可以休息一下，了了，对，可以。好，按照规则调整一下，休息一下，应该问题不大。好，还有10秒。好，第二回合结束。给我的感觉就是冯应林这个体能出现问题了，这个时候真的稍微有一些被动了。嗯，虽然也能够感觉到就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对对，体能跟不上就没有办法，对，就没有办法，所以也是我们比较担心的。对，3回合的比赛了。对，我觉得对于冯鑫来说是一种挑战嘛，加油吧。确实给我的感觉稍微有一点笨拙的感觉啊，这个动作。漂亮！哎呦哈！危险！塞后直。反击，抓摆拳，熬的，哎呦，好，滑了一下啊。对，这个低扫把对方的这个重心给踢偏了。要分开，分开。哎，这是一个这个搓的动作啊，
两个人这个时候强度下降，没劲了，对。没劲了，热热。哦呦好。啊，坚持。换了一个，哎呦，漂亮的摇背躲闪。还有还有啊！好家伙，准备。行命的，再行命的，走了，行命的，不要放手，你走。哎，别走，别走，倩倩，不要疼啊！哎呦，哇！喂，回你，不要低头。太难了，两个人。嗯，剩下的时间也不多了，两位再坚持一下。这是75公斤级超级新人王金腰带争夺的第一轮的比赛，啊，这是 A 组的第一场比赛。小组赛我们还是采取的这个单循环赛制，每个人要打三场比赛，对，然后最后看，积分的多少，然后看谁能进入半决赛。对，啊，加油！哦呦呵。跳膝，这个时候还能跳膝吗？还是可以的啊，体能储备还是可以的。可能时间不多了，谁能获得这个首场的胜利？啊，十秒！哦呀！加油！朱亚！哎呀，一个手撑踢！啊，虽然拼尽了最后一口力气，对，虽然暴露出来的是有这个体能的问题，对，但是你看他最后还有舍身踢，还是最后还能跳膝，我觉得还是比赛这个胜利的这种渴望，对，还是有，还是希望大家能够记住他的，因为自己的这个实力了，是觉得这种心情哈，还是应该是非常激动的。轮到我当主角了嘛？对对，当然要表现一下。好，我们期待着比赛的结果，看看谁能够拿到首场比赛的胜利。75公斤级的比赛才刚刚拉开帷幕，首场比赛，两位就给我们呈现了如此激烈的场面，让我们对接下来的比赛就更加充满了期待了。好，我们共同来关注本场比赛的结果。好，一号裁判28:30，二号裁判27:30，三号裁判27:30，比赛结果蓝方胜。祝贺李辉。我们有请中国民族卫生协会副会长兼康复分会会长牛刘栓先生为双方颁奖。祝贺李辉，也感谢冯经理。来，感谢感谢。但是他一共三场嘛，还有两轮。对，还有两轮，你针对性进行训练，对手会越来越强。是。对手会越来越强，我也会继续更加努力的去拼命训练。这要持续给他压力。对呀、啊，持续给他压力，就是天天给他压力。但是，你不该顶着头跟他拼拳。你身高臂长比他有优势，你不应该顶着头跟他拼拳。哎，对，是。我有时候膝啊什么都没了，你还顶着头在打拳。对，你不停的顶膝嘛，飞膝上下结合。还是这一方面还是因为冯经理就有个前摆拳很快。对，他也是我这个前排吃了他好几个，对，吃了他好几个拳，对，是挺过瘾，但是打的还是有所欠缺，因为以前好多东西都没打出来，然后就是回去再总结，然后下次根据不同的对手，然后去有不同的打法，然后这只是一个开始嘛，后边对手会越来越厉害，然后路也会越来越长。我的对手这次对他的可能身体状况不太好，然后也是这个，我看体能那些也没恢复过来，然后可能他也是状态不好吧。争取下次他好好恢复状态，我们有机会再打一场。我对金腰带非常渴望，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参加这种金腰带的争夺战嘛，然后我也没有过金腰带，所以我非常想拥有一条属于自己的金腰带。把头伸进去。
因为毕竟我将近半年多快一年没有参加比赛了，因为疫情嘛一直在休息，因为备战这次比赛也准备了不是很充足。我失利最大原因还是场上的感觉还没有找到吧，因为毕竟这长时间没有训练，完了场上的节奏感啊掌控性啊都没有发挥好。这次是升级别打的75，对，在身高力量方面嘛还是多多少少还有点欠缺，等下场我备战好重新来过。